大家好，以下是网络天空为大家介绍克索斯 KS1 传奇版手机跟电脑双用的直播音效卡一个简单的介绍。那我们现在看到呢，就是这个它的外包装盒，还有它的本体在这里。那这是它的遥控器，大家可以看到啊。那我们今天使用的麦克风呢，是这个铁三角的 AD2035把它放在旁边哈。那我们这个传奇版呢，它要有一些选项跟插孔，我们一一为大家介绍。那这个我们看到这个本体的左上角有混响混响就是我们的俗称的 echo 回音的意思。那我们可以把它按，比如说我们现在按流行，那我们可以这边有个旋转钮，可以把这个 echo 呢变大声我们感觉到 echo 变大，那也可以把它变小，把它变小变这样。大家可以看到，听到这样有没有？这个是回音大，那慢慢把它变，它回音小了回音变大，这样回音变大，慢慢变这样的回音是最大最小，小就到原音了。那如果你不想要回音的话，我们现在把它调中间不想要回音，这个相对应的右下角有个原声，按下去的话，我们会发现怎样？它这个时候这边会闪，蓝灯会闪，那表示你现在是可以，不要使用任何的这个回音快速切换，像聊天这个模式我们可以使用这个。那如果不要的话，我们可以再把它怎样按掉，它就回到原来的这个混响的这个流行。那当然我们可以换电商连麦，好像 Bingo 啦一些网站有支援连麦的，我们可以用连麦这个方式呢，在传输上会比较方便。然后还有主持模式主持模式好像比较适合这个中音频的加强那还有什么讲课模式讲课模式，然后就有不同的音场音场各个音场每个音场都可以调回音的大小，好像在 KTV 的话回音我们现在开最大，但是中间这样是没有什么回音的可以关小。好，那我们现在把它按到这个主持模式那大家可以看到这边有个48伏开关这就是我们换向电源，所以就是红灯呢，这边有1个、2个、3个、4个红灯，相对应是这个橘色的这个4个按键包括这边这边是正在闪这里是开关键，也是蓝牙的开关。那现在闪表示蓝牙的准备配对当中它蓝牙的话是 KX1 KX1B， 那蓝牙可以关闭那这个开关就是蓝牙开关那我们要特别为大家叮咛的，就是说直播的手机不要开蓝牙，以免呢这个跟这个我们的这个传奇版配对因为这个蓝牙呢它是属于伴奏蓝牙它是伴奏蓝牙，它是不是直播蓝牙，所以你直播手机如果开蓝牙的话，那可能会什么直播手机会失败所以你要建议你把直播手机蓝牙关闭或者呢这边蓝牙也不要让它配对那48号换向电源开关呢是在你有使用这一条线这条线就是它专属的48伏这个延长线这一小段那如果你有用像一些大振膜或者需要48号换向电源的这个电容麦，比如现在我们使用的铁三角 AT2035 2020 4040或者是 AKG 的 P120 P220，或者说Rode NT1 A NT2， 还有像麦克勒的 UP 那个995、996，或者 A8000、A9300、A9500或德胜或者说 ISK 大振膜的 PCK， 比如说700或500或者说200这些需要大振膜的这个麦克风，它一定要这一段小小的，然后再去接这个卡弄公母线这条线也没有为大家在盒子里面也找不到，所以你自己要去准备这个卡弄公母线。然后这条线呢是它专属的这个5针的这个延长线，我们把它拆开来让大家看一下。
好，那我们接好了之后呢，它就有声音了啊。所以说，如果你是要用什么大振膜的一些或者需要换向电源的麦克风的话，就需要自己准备这种卡弄线啊，这条卡弄线要自己准备，然后来用刚刚这条小线来接，而且要把自爆换向电源怎么打开啊，那这样它才会有声音。那如果你不想用48换向电源，但你当然可以插前面这个端子这个话筒1、话筒2啊。那像你说像深蓝的 T2058啦，或者说那个SK-AT100啦，或 UP660、770这些啊，可用可不用换向电源的麦克风，你就可以插前面哦。那当然插后面会比较大声啦啊。那另外呢，前面的面板的这个开关呢，这里有个0跟12 dB。那0是我们现在使用，我们把这个这个小凸起呢向右搬，它会变成12，12的话变就比较大声啊，麦克风会增加12个 dB 的音量，我就像这样子啊，你可以感觉到声音是变大声了。那把它切回去啊，声音就变小声。那把它切回来，啊，声音就变大声。那越大声，当然你就会收到怎么样？越大的范围。哦，虽然它是心灵指向的，但是其实还是环境的声音呢，还是收的相当的广。啊，并不是因为心灵指向就只会只收前面的声音，其实四周的声音多少就会收进来。好，那把这个我们好像现在有听到一点音乐声，那我把这个关成0 dB。哦，这个就是它有特别有这个放大功能，但放大的时候呢，就必须要比较安静的环境之下，哦，你就适合这样。那如果你觉得环境真的很吵，那你可以用遥控器上面的怎么样降噪哦，它有降噪功能，有6段降噪。那你用降噪的话，它的声音怎样就会变成把四周围的这个杂讯呢降低。但是四周围杂讯降低的时候，它的缺点是，可能你在唱高音跟低音的时候，音质会比较差一点，就是不适合唱歌了哈。降噪我们比较建议你用在讲话的时候，用来唱歌的时候降噪，有时候会声音会有点烈烈的啊，比较不那么完美。好，那当然还有一个要跟大家介绍，就是说你如果只用遥控器，没有办法直接跟它对应，必须要插上它这个专属的这个遥控器接收器的这个。哦，这边是接收器，这边是它的接头，你必须要用这一条线配合遥控器，你这样才能够使用遥控器，不是直接用遥控器就可以设定，没办法哦。那我们可以把它看后面这边有一个遥控，那我们要把它插上去。哦，它这个有个梯形的贴头，哦，不要插错了。插上去之后呢，遥控器才能够作用。那遥控器当然很多功能啊，比如说它可以按欢笑啊。耳光、红噪、也是声啊，跟这里是一样的哈，这里也是有这些功能。你不要遥控器，你也可以啊。那你如果觉得这些声音太大声，你可以按遥控器上面有一个暖场，暖场可以把它怎样变小声，然后再变小声，还可以变大声。啊，我们想要增加不同的暖场特效，其实这个传奇版也有一些内建的100多种，让你可以替换。哇，你不用接电脑就可以替换，那在遥控器上可以操作。啊，那怎么替换呢？遥控器上右上角有个重定义，那我们可以按重定义。进入辅助音效设置模式。啊，那你会听到耳机里面会讲进入辅助音效设置模式，然后就看到这灯呢一直在对吧绕圈圈，哦，蓝色这样绕到这边绿色，那表示这个时候呢是在进入辅助音效设置。那这时候你可以按这个前进跟后退，你可以发现它有很多不同的特效会跑出来。谢谢，谢谢，么么哒。给到
哥点点关注。你别笑。Are you okay? Oh my god! Huh? 大家跟我一起来，哎呀呀，哎呀呀，的那个恰恰。如果我们喜欢这个特效，我们就可以按，比如说我们想要把掌声换掉，那我们按下去，设置成功。它会讲设置成功，那这时候我们按轰笑还是轰笑，可是按这个。大家跟我一起来，哎呀呀，哎呀呀，的那个恰恰。这个2已经被你替换掉，刚刚讲过100多种里面的一种被你替换掉，那你这样就可以按这个总定义再按一次。退出辅助音效设置模式，它会讲退出辅助音效设置模式，然后这个旋转的灯就不亮了，那代表以后呢，你只要按这里。大家跟我一起来，哎呀呀，哎呀呀，的那个恰恰。那只要这个按键就被 replace 被撤定掉。那如果你想恢复到原厂设置也没有关系，你可以按这个变声跟关麦，一起按，长按。刚刚我按这个关麦跟变声一起按的时候，它就会怎样？重新设置到出厂定义。那这时候我们按再掌声，它就变成原来的掌声了，不是我们刚刚设置的。那类似如果说你在操作的时候有点荡荡的，或者是怎么样的时候呢，我们回音关小一点我们就可以用这个方式呢，让它变成怎样？我们用主持模式好了，用这个方式我们就可以让它回到原厂设置，然后就可以把这个错误呢减低，或者觉得它一直不是很顺的时候，你就可以用这种方式呢来恢复原厂设置。那这个旋钮呢，我刚刚没有讲到，这个是音色我们往这边挪呢变尖了大家可以听到声音比较尖。那如果我们往这个7点钟方向旋转呢，它的声音又到另外一种音色，好像低音比较重。那12点钟的方向是这样，所以这个地方呢就有点像高低音的调整每一个音场6个音场呢，你都可以做高低音的这个变化。在这边你可以稍微的做个修正那现在是高音比较多一点的情况。那这边有个混音开关，那混音开关就是基本上你在用这个手机的时候呢，这个混音开关用不着的啦这个是指在电脑的时候，因为我们这部这个 KX1 传奇版也可以接电脑。那接电脑的时候，我们必须要这个线这个有个正方形的插头，那这个就接电脑，这个地方呢接我们这后面这个端子，也有大这个这边接上去之后呢，我们就会发现这个混响开关打开的时候呢，我们在电脑 YouTube 啦，或电脑本身播放器播的音乐呢，跟我们的麦克风声音呢一起会被录下来或传输出去。那我们如果不开这个混音的时候呢，你的电脑 YouTube 上的伴奏呢，就不会被录下来或传输出去这指这个电脑的时候那手机的端当然我们有开跟没开并没有太大关系那现在红灯在闪红灯闪其实蓝牙在开，那我们把它关掉可以关掉关掉那也就是说这几个红灯呢包括这几个红灯呢都是怎样？都是指相对应这个4个橘色的按键那上面这个呢，另外有这个绿色的，像说这个是变声变男生它可以两端变声，女生可以把它给我把回音开大一点那这个是怪兽声怪兽声，那这个是怪兽声。第二个机器人声音机器人声音。那我们把它开娃娃声，滑音。
发音是这样子，发音是这样。两个。那这边有个微变，那微变也不错哈。微变的话就是稍微有一点变化，好，我们听得出来是变化比较小的这个变声了哈，这适合做一些些微需要变声功能的人啊，他觉得不要变得太夸张的时候，可以用这个微变。那微变一样有2段啊，那这样子呢能够做一点小变化，也是相当不错的这个选择了哈。那我们来回到这个主持模式啊。那另外有个原声啊，原声的话就是我刚刚讲过，就是不要有任何的这个回音嘛哈，可以这样切换啊。那关麦的话就麦就静音啊。那右边有一个直播的音量啊。那一般我们就希望你开到这个5点钟的方向啊，就是最大的方向啊，最大向右转到最大。那这边呢是伴奏音量啊，伴奏音量就是像我们现在是这边有接一个伴奏手机，但你这边可以接电脑啊，这个插头你也可以去接电脑、平板都可以啊，甚至要接电视、收音机都可以 ，MP4 都可以。它只是从这边传输进伴奏啊，那伴奏音量可以由这个选择来开大小啊。那比如说我们现在放个伴奏。它可以关小声，开大声。听见冬天的离开，我在某年某月醒过来，我想。好，那再来呢？这是耳机音量，这是你自己听到的声音。好，这是你听到的声音，这是网友听到的声音啊，上网或手机录下来的声音啊，那是不一样。好，那再来呢，我们要接这个直播的这个线呢，它也有。那直播线它是这个有一个粗的一个细的。好，那如果你是 iPhone 或它需要通常买原厂或可用的短接头哦，这些短接头它只能够听哦，它只能听，我会关小一点，它只能听不能够说哦，所以这些短接头，希望大家买原厂或相当可以用。那这个粗的接这里，那这个当然是接你的 iPhone 啊，接 iPhone 的下面的这个充电头。那这个地方呢，接我们的这个什么后面的这个插孔，有一个这个 XPD1、XPD2 在这边，我们可以接上去，这样。那另外呢，我们要跟大家介绍呢是，那如果是那个安卓端，你要买 Type C 的转接头哦，有些是 Type C 的，需要用 Type C 的转接头。那还有呢，它的充电是用这个Type C 的充电头哦，接到它这后面这个充电，然后这边就接行动电源啊，尽量充饱后再来使用。那如果真的想用在边直播边充电的时候，尽量使用行动电源来接我们的这个音效卡，不然的话怕会有杂音哦，有杂音。如果你使用那一些铝充啦，或者电脑啦，一些设备的那个插头。好，那接下来为大家介绍我们这个传奇版 KX1 哈，它这个也可以接这个用 OTG 的接法来代替直播线。比如这是我们的 iPhone， 那 iPhone 的话，我们找到这个是 iPhone 的转接头哈，就是Lightning 转这个 Camera 的啊。那这个头呢，它右边有个充电头，这边是可以接这个我们的这个 USB 的大孔的这个插头。那这个是我们盒子里面找到的这个线啊。那这个一样是正方形的哈。USB 线，那这个是扁 USB， 我们把它接，可以一个接在这边，一个接，这样就可以接 OTG， 或者安卓手机的话，我们就用这个啊，安卓手机 Type C 这边下面这边把它接上去啊，充电头接上去。那这个地方当然你可以插充电头啊，插充电头。那插完之后呢，这个头呢来这边这个来接这边啊，这里把它接上去。那这个地方呢来接我们这个后面这个这个白色的这个正方形的 USB， 我们接上去啊，这样子我们就可以，也可以直播啊。那这样可以边直播边充电就是这种 OTG 的接法啊。那如果是
安卓手机的话啊，一样是这样子啊。比如说这是安卓手机的话，我们接在这边，那这个地方一样是接怎样？一样接我们的这个 USB， 然后这边是接它，然后这边接安卓手机，啊，这样也可以来代替直播线啊，直播线做直播啊。那这样是数字接口，就是本来我们是内附的是直播线是这个嘛，那我们现在想要用 OTG 的接法，就必须要准备这种 OTG 的转换线，然后你的安卓手机必须要支援 OTG 的这个功能啊，并不是说安卓手机都可以用啊。好，那这就是这个传奇版 OTG 的接法。来充电话常常会产生有一些杂音哦。那手机呢，我们希望大家直播的手机呢，蓝牙不要开，然后呢，伴奏可以来开蓝牙来配对，然后呢，手机的 APP 要先划掉哦，直播手机 APP 划掉，然后重新开机，然后才来接我们的这个直播线、伴奏线然后最后来进入你的这个直播间啊，比如说你在咪咪Bingo 啊，或者说其他的一些平台啊，CUB 它是最后 APP 是最后开的不要进了平台之后才来接线，这样有时候会失败那以上呢就是我们简单的这个介绍，谢谢各位。